到齐了，到第一个位置。到齐了，到第一个位置。加油，后面一起加油。等一下，我们来试试看走正步。嘉隆里面是一个有年代的戏，所以在这个年代的氛围里面有很多的，当然就生活百姓各个行业职业都会有，他比如说在甲子园，那来的群众当然不是百分百都是日本人，虽然这个群众面积很大，但是每一个人的形象跟那个样貌其实还是会很明显，所以在挑人这一部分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你是商人，来我看一下你头发。执行上的困难种类比较多，然后呢，每一个种类它不可能只有一个，它可能一个种类要重复好几个人，所以同样的东西就要做好几倍。可是因为我们拍摄时间就是固定的，那群众大量的时候呢，我们就必须要提前梳化整装，所以那个时间变成说，我们也，比方说梳一个日本头好了，日副头，正常来讲应该是要差不多要花一个人要花两个小时的时间，那。因为我们的群众太多，所以我们在发型这一部分就变成说半个小时就要梳一个日副头，然后半个小时就要梳一个客家头。白色裤子不要拖地哦，你也只有一点点色。里面的鞋子有穿好的就拿帽子，找到你们最适合的尺寸。600。他准备600多套衣服，而且这只是其中一个服装间而已，我们有三个。我们一直要准备600个人的服装，然后一半球衣，一半观众的衣服，其实准备起来是相当困难的，这么大的一个量。那我们定光定妆，我们就定了整整一天。虽然也拍过赛德克这样子的大场面啦，可是这次的东西远比赛德克复杂了大概10倍左右。加农的部分，其实我们分类就分了很多，就除了加农队的制服、加农队的实习服、老师的衣服、制服，然后军装制服类的种类大概我们做了500件，那就制服的种类大概1500。然后和服我们大概就是购买了大概100件左右上下的量，所以这次服装加起来就是1600-1700左右的服装的量。和田来了，麻烦走到这里面，谢谢。这是 L 跟什么的？就是我们那时候服装其实就实上面的考究也是非常非常要求，我们就在服装上甚至把那个当初那个甲子园每一队的那个每一件衣服当年的样子通通都找出来，黑白照片我们都想办法去找出来，这样子。你把每一个队伍的衣服找出来就是一个不容易的事情，但是你找出来之后呢，它到底是什么颜色？你在黑白里面看到的是黑色的部分，它也许是红的，它也许是蓝的，它你看到白色的部分，它也许是白的，它也许是灰的，它也许是米的，所以这个很难很难。那我的助导们还有我的服装们，他们就去很厉害，他们去一个学校一个学校去问，透过这几个所有的学校，然后去考究说，哎，当时他们的款式跟我们现在做的一不一样，我们尽可能是做到跟那个时候他们给我们的照片是一模一样的程度。然后我们总共做了30队的球队，然后设计了15种的样式，所以我们衣服大概做了快1000件。我觉得那个三庄真的太了不起了，那个每天早上比我们早起，然后又要盯住现场，因为他们知道他们做出来的东西会被怎样的呈现，所以大家一定会付出最大的心力来做。最快乐的事情我觉得就是当他们穿上你设计的衣服，你制作出来的衣服，然后最后站在甲子园的场地，因为这所有几个月来的努力都是为了那一幕，就是甲子园的开幕。我整个很激动，我整个就觉得哇，这个服装我们弄了那么久，然后更有意义的是这群来帮我们饰演这群球员的演员，
他们真的都是高中棒球员。当时的感受就会觉得哇，就是这就是甲子园呢，然后这些球员、这些观众，他们就好像带领你回到那个年代一样。虽然他不是五万五，可是所有人站在那里，觉得就是他们就是甲子园了。我们在做视觉这个东西，本来你要呈现一个东西，要告诉观众这个故事，那你就必须要让观众也进入这一个世界，观众才会进入那个时空，去进入我们要传达的故事。然后当加盟队最后要走进场的那一刻，我有感动到流眼泪，因为我觉得这半年来的心血，然后其实就是为了那一刻，就是他们走上去的那一刻。他们就是当时1930年那个年代加盟队。